刚刚讲到说，你觉得这个新创的机会是有点像，手机上面，虽然手机是这个某一两家少数的几家的硬体，而且作业系统也是只有那么两三个系统，但是上面 APP 的机会很多。是，你觉得将来自驾车也会有这种环境，对不对？是，你能不能举个例子？譬如说，在台湾哈，在台湾如果说是有个自驾车，但是他可能在台湾的交通环境不是很熟悉情况下，你可以提供什么样的模组给他去加持，像是一个新的 APP 给他去让台湾开车开得更安全。我想这我再呼应一下，就是刚刚举的手机这个案例啊，就是 Apple、Google 他们是手机作业系统的领导厂商嘛，但是台湾人喜欢用的 APP 跟美国人喜欢用的 APP 光通讯软体就不一样，我们喜欢用 LINE， 别人喜欢用 WhatsApp， 对对。那所以这个一定是必须是在地化的事情，交通的特性一定是在地的，需要跟在地连接的。那我再回到刚刚提到台北、桃园这两个案例，我们在场域里面去解决 场域特殊的问题，花了很多时间，但这样的做法其实是很没有效率的。我们看到一个问题，然后去收集这个问题的资料，重新训练一个 AI 解决这个问题，一年就过去了。是啊，所以我们在想的一件事就是有没有可能我们更有系统、更有效率去建构好台湾这个场域的，就是自驾车上路所必要的资讯资料。那我就有取之不尽的资料，可以去训练各式各样的 AI 来解决各式各样的问题。那你要怎么去收集资料呢？所以我们的想法就是说，我们把我们的策略分成大概三个阶段。我们现在把我们的从过去三年在自驾车上面累积的这个技术啊，变成一个帮助现在人驾车更安全、更有效率的载具，那大量的部署在不同的计程车也好、公车上也好，然后去帮我大量的去萃取道路的资讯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不见得是帮驾驶人开车，还没到那个地步，对，但是是很好的这种助手，对。然后他启动 APP， 在把你当作助手的时候，你就无形中一直收集很多路况资料。对，这是我的一部曲嘛，我的一部曲就是帮助人驾车变得更好。对，那但是我的 Behind Story 是在建构整个交通环境的大数据。对对，那当我有足够的资讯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也许自驾车也渐渐成熟了，好，那我就可以变成一个 data 的 provider， 是，甚至是 data service 的 provider， 是去服务这些未来智慧车、自驾车这样子。